小琪，你哪里来？这是我的朋友，小琪。嗨，你帅哥对不？对。子定。 小琪，你哪里来？这是我的朋友小琪。啊，这位是福星牧场的小开李慕白。你好。什么开？啊，恁爸不是牧场的场主。嘿啊，啊，不过。无啊，不过。啊，恁你就是小开。小琪，你哪请安呢啦？你俩分工咱伫海边哦。 我甲你讲哦，那个背对我们那个吴宝，那是福星牧场的千金李宇飞，啊边啊迄个是一定个小开高天佑。阮即马要策略联盟，要甲南海市场抛开。你的朋友拢是足有想法的人诶，等一下爱好好甲我介绍哦。那有啥问题？多谢你，叫一寡餐点啦，您加油。好，学长，谢谢哦。 高天佑袂歹呢。盛源哥来。盛源，多谢你。别客气啦，你不要啉酒，我改倒茶缸，这是应该的。学长，我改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新闻报总监严盛源。 我昨天请伊来做一个年会新闻报道，啊，宣传宣传一个台湾蒙克的想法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等一下哦，就麻烦你采访，有啥物需要叫我讲。多谢，麻烦了。盛源，啊，阮两个等下要上台讲话，就麻烦你啊，你放心啦。玉芳，好。啊，食一下物件，好啊。 帅哥，对不？对。盛源哥，那一只你拄好，第一只拄着你。是啊，这物件。哎，严盛源要不要拍掉？ 对，安怎无拍到？有欢喜无？